孩子一直咳，真的能咳成肺炎吗？最近秋冬换季，气温猛地下降了，不少孩子开始就反复的咳嗽，一直好不利索，晚上也睡不好，食欲也很差。家长一定要重视，因为感染肺炎支原体后可能会有1到3周的潜伏期，疾病过程比较缓慢，容易被当成普通的感冒。如果孩子发热、头痛，总感觉很累，而且通常为干咳，痰液很少或者是没有，即使有痰也很难咳出来，那么你就要警惕了，这可能是病原体入侵引起的呼气道感染，比如说支原体肺炎。治疗上可以参考最新版的儿童支原体肺炎专家共识，首选药还是大环类酯类，包括阿奇霉素和环酯红霉素这2种常用的抗生素。但阿奇霉素存在耐药性，还对心脏和肝脏有一定的毒性。儿童服药可以考虑使用环酯红霉素苷混悬剂，它属于新型大环类酯类的抗菌药物，耐药力低，是支原体感染的首选药物，无需用3停4，没有蓄积，对于心脏也没有什么影响。奶香口味更容易被儿童所接受，而且最近也是世界肺炎日了，大家一定要关注孩子的身体情况，一直咳嗽的话，一定要及时的就诊，你知道了吗？